小店里藏着让人惊艳的美食。一个是女的珍珠西风鸡，香得好，用嘴轻轻地沾玉米，那就肉就可以散开。没有想到这里面的姜它还有小料啊！这些美食到底值不值得食客一试呢？哦，这个就是我们烧鸡的师傅，他以前在小绍兴，凭借着一碗粥开了80年喽。我们这个传承已拥有4代人了，有100多年的历史。导致打开帮丁森网 ，Hello， 大家好，我是王嫣。我们节目开播到现在啊，已经有10年的时间了。这期间呢，上榜的店家啊，大概也有几万家了。这样听起来你会觉得很多是吗？其实不然。据不完全统计，截止到去年，上海餐饮店的数量呢，大约是有23万家。也就是说，我们上榜的店家只是一个零头而已。这也说明，能够被我们精挑细选出来的店家都是佼佼者，每一家都有他们值得被推荐的理由。尤其是那些小店，他们不如大店有名，但照样要吸引食客，就更要有吸引食客去的理由了。很多人呢，对于吃面啊，都有自己非常喜欢的这种独特的方式。比如说，有些人喜欢加点醋，有些人会喜欢像这种过桥式的吃面的方式。但是接下来这家店的老板他说了，想要尝到他们家面的精髓呢，就必须按照他们家的规矩来。值得一去的特色小店薛掌柜苏鸭大面，这家店开业5年，主打的是鸭肉面，每到饭点必定满座。不过这面端上来也没有什么稀奇的嘛，但是你看食客们没有一个是把浇头放在面里的，而是吃一口面再吃一口浇头。虽说我们也会遇到清汤和浇头分开上桌的情况，但是这里的面和浇头看上去好像没有分开的必要吧。它其实这个汤浓一点，这个汤淡一点，我呢喜欢分开来吃。发现这家店以后就经常来吃，因为经济划算，味道又好。味道蛮好的，很好，量太多了，吃不下。烧了很酥，啊，味道很鲜。你看我那个汤我全喝了。老板，我刚刚看到食客们对你们的评价都很高，但是我有一点还是不解啊，对这个吃法。我觉得浇头直接铺在面上不是应该会更好吗？这个吃法的话是我们安徽传统的吃法，虽然说我们这个面在上海只有5年，但是呢我们这个传承已拥有4代人了，有100多年的历史，一直是如此的。哦，已经传承了4代人，有100多年了。哎，那你们真的算是这个吃鸭肉面的一个专家了。如果说对于吃做鸭肉面来说的话呢，我们肯定是有自己的一套。因为面条呢，它最起码它是用清水煮出来的，面条呢又吸水，这样子捞出来的话放在汤里面就不浓油，就是原汤的那种香了。我们呢就是这样子的，出来的时候呢是一碗原汤，加一碗面条，对，这样子的汤呢会更加浓香吧。所以这里的汤面会额外再附带一份原汤，把鸭肉放在原汤里才能品尝到食材的原汁原味。再回到面本身，酥鸭大面浇头一定很酥烂咯。哎，好像这个鸭肉的话为什么每个都要就是用线绑起来啊，就是这一大锅啊，它是要有100多斤的食材的，保证它的原汤的这个浓嘛。所以说我们要绑着线熬6.5小时，这样绑着线的话呢它就会不容易脱落。要熬6.5小时。对的对的。6个小时后到底有多酥，请看这里，真的是晃几下肉就掉了。虽然看着细，但是吃到嘴里是有嚼劲的，而且光吃面的话你也不会觉得很淡。它比我想象中还要酥烂一点，完全不柴，带汁水，很嫩的这种口感。因为我们家这做面的话呢其实没有什么花头的，主要的就是原汁原味，然后就是真材实料这样子的，很味对不对？所以大家记得来这边吃鸭肉面的时候一定是一口面再一口浇头再喝一碗汤。而且他们家的面和汤都是可以免费续的。这酥鸭面呢除了鸭腿浇头外还有一抿就化的鸭掌，
口感像高压锅炖出来一般酥烂的鸭胗，还有爽滑多汁的鸭血，以及每天新鲜制作的百叶包。另外他们家还开设了外卖窗口，卖的呢都是些卤味，是用陈年老卤卤制的哦。徐掌柜苏鸭大面，招牌苏鸭面，日均销量500碗。接下来我们要拍的这家店卖的是白斩鸡。哎，我说编导，白斩鸡我们也拍过太多了吧，对不对？老字号的白斩鸡难道它不香吗？非要带我来这家小店，而且你看价格，35.8元一斤，这个价格和外面比也没有优势嘛。带你来一定是有原因的，这家奇奇白斩鸡今年刚开业，但别看它店小，里面可是藏着大师傅的。中午饭点的样子，窗口的菜就基本全卖光了，尤其是他们家的白斩鸡几乎人人必点。伊拉搿鸡啥个，所以我一直到伊拉搭里吃。带回去吃的时候，第二天我就买了3个，蘸料，当时蘸的时候吃下去可以没渣，香。家里养的土鸡一年以上的，他你家里一煮，隔壁邻居都知道，这哎呀这家人家在烧鸡，他就自己能够体现出这种的鸡的味道。也他这个都是赡养为主的鸡，因为我是专业的。老板，我刚刚采访一圈下来发现，你们家这个鸡的价格也不便宜啊，要30多块钱一斤，但是好像卖的挺不错的，对不对？就食客也很喜欢。对，因为我们家呢用的是南汇的本地的散养鸡，那么你可以看到我们就是这边有拍摄的一些内容，在天气好的时候会让它在桃园里面吃吃虫子呀，晒晒太阳呀，所以它会长得比较健壮，然后我们养的时间也会比较久一点。我觉得做餐饮嘛，对不对？对，食材是根本。那我采访过的很多地方，他们用的也是就是南汇的三黄鸡啊，是，但是我们做法也是不一样的。我们也可以去看看，我们正好要大厨要烧鸡了，也可以去看一下。哦，这个就是我们烧鸡的师傅，他以前在小绍兴。哦，在小绍兴工作。哦，大厨您好。你好。啊，那您之前是什么时候在这个小绍兴工作过？我以前在小营待过6年，主要就负责这白斩鸡的烧煮。但是来到了这里呢，我们有自己的处置方法，在原有的基础上，我们进行了改造和升级。啊。小绍兴的白斩鸡好吃可谓是远近闻名，这大厨口气可不小，居然敢说是改良版，有种更上一层楼的感觉啊。亮亮快仔细看着到底有什么不同。哎，大厨，我看这个鸡已经煮好了，接下来这步我知道是不是要放冰水了。我们不放冰水的，我们要对，我们要焖一段时间，因为大火一直煮的话它鸡会散掉，而且会比较烂掉，粘的话就没有卖相了。哦，那我知道了。那焖好之后是不是加冰水？我们焖好之后也不加冷水的，我们要自然的给它冷却。所以到最后也不放冰水吗？就是没有这个步骤是吗？对面我们自然风干来代替快速冷却，这样的话你鸡放在水里面的话，它会香味会出了，就泡掉了，香味就泡出来啊，而且减淡它的香味。对，而且它水也会进到鸡里面，这样重量就会增加。其实冰水快速冷却和自然风干都有各自口味上的优势，如果喜欢品尝鸡肉本身的鲜味的话，就来这家尝尝吧，食材好，分量足，还有大厨把关哦。鲜嫩多汁，而且它皮，包括它的皮都很好吃，它皮都是带汁水的这种，而且里面的肉真的没有散，它每一块肉都是像这样很完整的。并且我刚才啊蘸了一点这个酱油，有一边是有酱油的，有一边是没有酱油，没有酱油的那边也超级好吃。因为真正好的食材它就是用很简单的这种烹饪方法，它的这个鲜味，它的这个香味就会出来。除了白斩鸡外，店里还有各式各样的本帮菜。小店秉承术业有专攻的原则，本帮菜都是由这位严大厨制作的。他曾在南汇东湖临港大酒店担任行政总厨，对相对更小众的南汇本地菜也是十分擅长。店里每天限量的超级和朋友就是大厨的拿手好菜，吃起来呢鲜嫩爽滑，汁多味美，超级下饭。奇奇白斩鸡，招牌白斩鸡，日均销量240份。接着往下看，说到下面这一家鹿鼎记，同样做的是地方特色美食，福建特色小吃肉燕，看着呢有点像血温的。
肉燕皮呢是用猪肉加番藕粉手工打制而成的，轻薄透透，里面呢包裹着猪肉，吃起来呢是有嚼劲儿的。其实外来的一些美食啊比较少见，自然能够吸引食客，但是呢有一个味道它很常见，但是它永远都无法被取代，那就是家的味道。在您印象中，你觉得家的味道应该是什么样的？家的味道应该是妈妈的味道。担心不会担心吃不饱。在家嘛，就是经常性能换花样，吃的比较多，好吃又有营养。你想到的这家阿姨食堂都能满足你。我是郭阿姨，我主要呢来搿搭负责是包馄饨。我是郑阿姨，负责阿姨餐厅这里取餐和打单的，在这里已经5年多了。这家店呢是由10位已经退休的阿姨妈妈一起合办的，她们样样能干，可谓刷锅打杂、点单帮工都不在话下。虽都到了退休的年纪，但又不想闲下来，平时懂吃、爱吃、会做，于是开了这家阿姨食堂，做的呢是本帮口味，解闷的同时也想让附近的上班族和居民吃到家的味道。那刚才食客们的要求呢，我已经用小本本记好了。那这些阿姨妈妈们到底能满足大家吗？我们接下来呢，先来验证一下啊。第一点，分量足。阿姨，这个我们是一人份的，对不对？对，我们餐厅里的套餐都是这样的，一人份的。看起来分量蛮足的啊。哎，分量足，每一个套餐都是2素1荤，然后一个小菜，然后这个一碗饭，还有一碗饭。客人不够的话，我们随时可以给他添。添到他吃饱为止。那如果实在是碰到就是饭量特别大的食客怎么办呢？这个馄饨，我们家的馄饨一个点外面4个大小，这感觉跟拳头差不多大了。哎，阿姨对这个馄饨个头的描述真的毫不夸张，他们家的馄饨有至少半个拳头这么大，一般胃口的女生吃个3-4个就足够了。里面的馅料也是相当丰富，有猪肉、菌菇、刀豆、整颗虾仁，居然还有名贵的松茸，真的就像家里做饭，用料从不手软啊。那这个分量足呢，我们是见识到了，绝对合格。那想问一下阿姨，这个分花样的话是从何说起呢？分花样呢，我们就客人到我们店里来，就像家里小孩子到自家来一样的，我们会问客人你们喜欢吃什么菜。这绝对是真话。比如他们家现在的招牌爆浆狮子头，我们2017年拍摄的时候，当时还只有咸蛋黄狮子头，后来因为一个食客说想吃点不一样的狮子头，阿姨们就立马调试落实。平时喜欢吃爆浆鸡排的亮亮，对狮子头怎么个爆浆法可是非常期待哦。大厨刚做好一个，他就迫不及待地想看看庐山真面目了。哇，这么多料，看见没？哎，我一开始以为这里面的姜可能就是类似于那种芝士一样的，但是没有想到它还有小料啊。这个酱料呢，就是事先炒好的，然后把它放在冰箱里，然后冷却下来，然后像皮冻一样的。狮子头做好以后呢，打开来里面呢，遇热它这个汁水就会流出来。对，它有汁水，有点像小菜一样，又有汁水，有小菜。和爆浆一样很有巧思的还有肉馅。有创意的加入了麻油馓子和莲藕，馓子提香，莲藕解腻，并且提升口感，吃起来更爽脆。当然可不止这一道菜翻花样哦，阿姨们每周四都会开例会商讨下个礼拜的菜单，保证你每次来都会有新的发现。而且我们还有专门的营养师帮我们调理，帮他们特制营养菜。那这么说的话啊，翻花样包括这个美味又营养都已经证实了，阿姨你们真的是超级用心。至此呢，这家的味道的标准已经全部检验合格，超级超级好吃，这个一定要趁热吃。而且它里面呢不仅会有这个肉香味，还有这个菌菇的鲜美，最重要的是它里面还加了这个藕，它会让你的这个口感层次更加丰富一点，会有一点脆脆的感觉。阿姨食堂招牌爆浆狮子头日均销量100份。我们之前拍过很多小店，他们都是长久的做着同一种美食，少的呢可能几年，多的几十年甚至更久，食客们爱吃且吃不厌。接下来这家店也是如此啊，他们家呢凭借着一碗粥开了80年喽。说的就是这家湘江闽苑。
这家店就坐落在热门地段人民广场，主打各类生滚粥。2019年11月开业，不过话说回来，这开业还不到一年，怎么就说开了有80年了呢？就是我的爸爸从1930年呢，他就学厨房的东西，特别呢，他专门的学了面，云吞面。还有是一个粥，我在1960年代呢也跟他学，所以现在这个店呢，你们吃到的是80年前的味道。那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时间哦，下午2点多了，但是店里面大家看一下四周，座无虚席。那看来上海食客朋友们的胃也顺利的被你们收买了，吃了那个吉利粥。跟肠子里面有那些猪肝、生肠什么的，然后反正挺多种类，有些我都吃不出来。因为就粥，它就里面有很多猪的内脏，但是它吃起来一点都不腥，对，然后吃起来还很嫩那些内脏。没错，与以海鲜做主打的潮汕粥不同，香港生滚粥里通常放的是猪内脏，这碗吉利粥里就有7种料。其中有4种猪内脏，包括猪心、猪肚、猪肝和生肠，处理起来费时又麻烦，每天需要处理的食材有近100斤。要说最麻烦的就是生肠了，这个名字是不是有些陌生呢？香港呢，有没有其他店做生肠吉利粥的？对，但是我爸爸就首先就是用生肠做一个主打。生肠只有母猪才有，区别于大肠，入菜口感爽脆，处理时需要沿着肠壁把黏膜刮干净。我感觉看着好像也不是很难嘛，对不对？就划两刀嘛，对不对？能不能让我试一下？好的，来看看。黏膜有大小厚薄的区别，小的地方容易遗漏，厚的部分又不易划开，处理起来相当麻烦。哎呀，又被我弄破了，算了吧，我先不放弃了。还是让我们大厨来处理吧，去膜后还要用盐清洗，并且沸水。每天有10斤生肠需要处理，还是相当累人的。但他们家就是坚持所有食材每天新鲜进货，人工一个个处理，并且会按照不同的部位摆放好。如此用心，就是为了让食客吃得放心。好香好香，而且给大家看一下他们家粥的状态啊，就是很稠的这种。对，好的粥就是这种见米不是米的一个状态，给大家看一下，因为它所有的这个米都已经熬化了。对啊，但是我想跟其他上海的朋友分享一个字，那个包子。包子，嗯，就是有一个人，对，怀着在火旁边，多少啊，2个小时。好像熬汤一样，而且它里面这个少料真的是绝了。它这个生肠吃到嘴里你不会觉得嚼不动，但它是脆脆的，但是同时又很有嚼劲的这种。他们家粥的小料选择有很多，就是怕有的部位食客不能接受，所以可以让你自由选择。而且中午10点到下午2点消费任意主食都可以半价享受他们家自制饮品哦。除了粥品，还有各类港式点心，都是出自香港大厨之手哦。湘江闽苑招牌吉利粥日均销量200碗，至此我们的最终榜单就新鲜出炉了。小店虽小，但是内有乾坤，这也是他们值得被推荐的理由。那今天节目就是这样了，到此打黑，大家也都来，下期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啦！我是王嫣，拜拜。好时代，我在上海，大家都在。美食情报天天搜索，玩乐榜单日日翻新。这么脆的面包糠哪里找的？这个呢，只有皖市才供应的。这是一份尽心为你制作的美食排行榜，为你沪上吃喝玩乐一网打尽，不用出上海都能有旅游度假的感觉了。吃货不会糊弄吃货，更正宗、更上档次的川菜。想了解沪上更多资讯，锁定陶醉上海。